蔡先，那这次我的那个客户，他想要的就是属于那个美式乡村风的部分。那他就是有关于那个客厅的地面，然后还有他的那个餐厅的造型墙，然后还有以及他的主浴的部分，然后他也有一部分就是说他可能就是会考虑到采光的部分。是。那我知道你的需求了，那这样子我带你去看，介绍一些产品。这几个产品是比较适合做室内餐厅做造型，那它这个东西没有很粗糙，比较好整理，而且它有乡村风格，这个就属于比较传统复古。这个比较粗犷，他们一般都放在窑炉里面，而像他们的暖炉一样。对，然后像这个都是放墙上，它第一点你看它的磨面有很多种，啊，跟石头比起来更像石头，所以这个现在是很流行这个东西。那这一次那个业主就是说他的主浴想要营造一些比较自然，然后就是说比较喜欢那个砂岩砖的那个粗犷的部分。浴室要放砂岩砖，我是建议你不建议放这个东西，因为砂岩砖它虽然造型漂亮，但是第一点它太厚会占空间，第二点它不容易清洗，它比较粗犷，所以这样子会造成以后会有一些清洗上的问题。那我觉得有别的产品会更适合你。刚提到那个要替代砂岩砖，就这个产品，这是板岩砖。那现在板岩砖做的纹路很丰富，然后每一片纹路都不会重叠，就很自然。然后第一点又要好整理，又好清洗，又不会附着脏东西，这个是最好的产品。那你摸摸看一下感觉。这一组也非常自然，它是仿木纹，它做到很像木头，跟这个粘土它做得很像，它有点粗糙，就像木皮一样，所以这一组也非常适合您做美式风格。现在瓷砖越来越大规格，以前传统的50×50公分、40×40，现在都已经淘汰都不做了，现在最基本60，然后到80、100、120，这种产品真的是日新月异。那现在流行的东西，像地砖最流行，有釉抛、抛光，是基本的，然后像木纹、石英砖等等雾面，做不同效果，还有金属砖。真的是很多样啊，然后像地砖的话，你看这么多规格，它做造型真的不太像瓷砖，像艺术品啊。